来吧，叫你几遍了，快起来！几点了，他都。喊啥呀？喊啥呀？好容易休息一天，想睡个懒觉，你瞅你喊劲儿的，咋比周扒皮的媳妇还狠呢？哎呀妈呀！你喊啥呀？这才几点呢？你咋比黄世仁的妈还毒呢？还几点？你俩跟他废啥话呀？你看看，这不都快九点了吗？嗯，呀，才六点呢。妈呀，你咋整的？咋六和九都不分了？你妈从小就糊涂，我听你老说了。你妈小时候让傻子抱过，咱家俩再睡个小回笼觉。哎，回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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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这不都是急的吗？跟你们说哈，今天对我们每个人来说意义都非常重大。今天啥日子？全国无烟日。那无烟日跟我有啥关系？我也不抽烟。就是无烟日跟我有啥关系？我也不抽烟。啊，不对，我抽，但抽的很少嘛。哎，爸呀。要么你自己在这一个人听我妈在这做报告吧。啊，我回去再睡他个小回笼。哎，回来回来回来，儿子，妈今天这个报告哈，跟你关系也非常大啊。据妈的经验，你就是烟民的第三梯队，长大了完全有可能加入吸烟者的行列。哎呀妈呀，那你等我长大了再说行不？你咋不就盼我有点好呢？哎，对，所以。我现在对你就得防微杜渐，知道不，同志们？嗯，不抽烟的人，比抽烟的人更容易受到尼古丁的侵害。据我掌握的资料显示，联合国卫生组织调查证明，每年肺癌患者中有60%-80%的人都跟吸烟有关。你看，你看，我说那烟不能随便抽吗？要抽你得抽点好的，劣质烟不能抽。闭嘴！知道不，同志们？每年在肺癌患者中有2/3以上的人是由于被动吸烟而造成的，也就是说吸二手烟更可怕。所以军军，别美，你就是严重的二手烟受害者呀。哎呀，哎呀，哎呀，怎么了？我这嘎现在就有点疼痛的感觉。哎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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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季红啊，你吓唬孩子干啥呀？有那么严重吗？我这抽烟快抽一辈子，不啥事没有吗？你没事那不等于君君没事啊？你那个老痱子跟野猪皮似的，进拉又进踹，进摸又进晒，说鞋底子都行，那成天烟熏火燎的，那多抗造啊！可君君那小痱呢？咋的？皮薄肉嫩，软的跟豆腐似的。是啊，哪能经得住你那个老烟枪的摧残呢？就是，我爸一抽烟，我就咳嗽，两眼流泪。嗯，哎呀，我可怜的小肺呀，不知道被我爸那杆老烟炮折磨成啥模样。你赶紧给我看看，是不是跟那溜三样一个色？拉倒吧，你妈她会看啥呀？啊，别听她瞎白活了，她那眼睛还会透视啊。走，睡觉。哎，我不能看，那有地方能看呢。昨天她老来电话了，嗯，说厂卫生院呢，为了配合全国无烟日的宣传。今天呢，无偿为厂职工家属免费进行肺部检查。哦，哎呀，快点穿衣服去吧，去晚就排不上号了，名额有限。真的？啊，免费的？就是。那得去啊，儿子。那不俗话说得好吗？有便宜不占，是那啥蛋呢？赶快换！哎，你俩快点啊，快点啊！这咱有不对的吗？这报啥球？来看一下，阿姐。那啥玩意儿？不是，这是瞎起哄，瞎起哄。自打全民健身运动一开始，你就哄上了。先是扭大秧歌，紧接着你又跳老年迪斯科，接下来你又干这个小步快跑马拉松，接下来你又跟我玩这个太极推手。你呀，老毛驴子唱歌没准谱。你呀，也不比我活动的少啊。一开始你是迷恋的是中字舞，后来呢，紧接着你就是练的那个甩手疗法，然后你就是爱喝红茶菌，最后你是打鸡血，对吧？那家那鸡血打的，天一亮你就咯咯咯就叫过去了，人家母鸡一下蛋你就在那叫。那个
扎鸡血，我跟你说，不是那扎鸡血，最后扎个给我扎个面病了，不敢吃鸡蛋，一打嗝一股鸡屎味儿。金鹏，马老爷，体检回来了，回来了。哎，孙明呢？那个在医院等小伟呢。来，君君过来，来来，那个。体检结果咋样？体检结果明天才能出来呢。哎呀妈呀！啊，亏得我们去的早啊！啊，那老了人站牌了，是吗？还多亏那张大夫，人张大夫还问你好呢。哪个张大夫？那个嘛，就那回丢钱包的那个。哎，你咋忘了呢？当年你不是在卫生院扫厕所吗？哎呀，哎，不，妈，当年不是担任卫生院的卫生员吗？有一天呐，你打扫卫生间，行了，你就说打扫厕所。哎，那天你不是捡了个大钱包吗？那就是张大夫丢的，想起来没？我知道了，就是那个叫张作霖，是不是？对，就是他。哎呀，多亏了叫张大夫，可够意思了，把我们一家三口，小伟一家两口，小林一家一口，全给集中到一块堆儿，统一给我们做的检查。哎呀，这你们家俩啊，就属于那个有便宜不占大笨蛋那种。今天是全国无烟日哈，嗯，你们就去免费检查身体，别忘了，人家还让你免费宣传呢。啊，是。上回义务献血，你们都干啥去了？啊，咱都找不着你们了。嗯，咱老牛家就让我一人去干洒热血写春秋啊。哎呀，行了，就你伟大，就你了不起啊！我看嘴。最阴险了，我跟你说，就你的血啊，献出去，我跟你说也没人敢用。怎么的？你老那血穿衣的，对了鸡血了。翠花，你倒点啥？再添点。嗯。哎，伟啊，别光自个儿抽，给我来一根来。姐夫，自从我认识你那天起。我就光见你带过火，没见你带过烟，你老抽啥呢？小伟呀，你咋能这么说话呢？我抽你烟这是为你好。真的？你想啊，你每天抽一根烟，你的生命就减少0.3秒。啊，你每天抽20颗烟，啊，你少活多长时间？就在你这命受到危机的时候。一个大公无私的英雄出现了，那就是我。我要每天替你抽10根烟，就等于给你延长了30秒的寿命。所以，我可以欣慰地告诉你，你的生命的一半，那是我给的。行了，哎，这歪理邪说嘛，这不是？这样，姐夫，你明天开始吧，啊，每天给我买一包烟。我将会给你全部的生命。哎呀，你咋那么无知呢？你我的生命还用你给呀？那是我爸我妈给的。你俩咋回事啊？嗯，不，今天是全国无烟日。不是，你俩咋还抽烟呢？你没看那个宣传展览上啊？就那吸烟人那肺，我告诉你，就跟那个干巴了那个纸鞋子似的。婷婷啊，别听他们宣传。对。那就那么回事，吓唬人呢。嗯，小北，我告诉你啊，吸烟能让人减瘦。你拉倒吧，减瘦呢？我跟你这么说吧，这个人呐，要是该着，他命短。嗯，他就是不抽烟，那也得完。对，那这人要是该着命长的，抽一辈子烟也死不了。没错。我问你，你说是那个新鲜的肉存的时间长呢，还是熏肉存的时间长？你这熏肉啊，你看人熏花火腿，搁那挂20多年的，那照样吃。对，还是新鲜的。另外，我在头几天在报纸上看一消息，嗯，说一个老头活了100多岁，100多，记者采访去了啊。哎呀，说老人家，你寿命这么长，有啥秘诀没？那老头说了。我没啥秘诀，嗯，我就每天抽20根烟。你看，姐夫，你说不？小伟，嗯。展览上还说了，还说啥？吸烟影响下一代。啊！哎呀妈，那赶紧抢！刘小伟，呀，张大夫，哎呀，刘小伟啊，我这么找你、啊。哎呀，别着急，张大夫，那这这孩子得谢谢你那个体检照顾我们的，算、哎、那个翠花整两太太。哎，不用，我今天来呀、啊，是来告诉你们的啊。本来呢，这个结果啊，明天才能告诉你。对，啊、但是啊，你们的情况比较特殊。特殊啊，我肺部有阴影啊，姐夫。哎呀，很可能是恶性的啊。不是，那就是肺癌的意思呗。要不然我特地跑来呀。啊，牛小伟同志，
干啥？你要挺住，要坚强啊！朱婷婷啊，你也要挺住。干啥？哎呀，孙明啊，你更要挺住，要坚强啊！哎，你等会儿，我说张大夫啊，你到底让我们仨谁坚强？就是谁出事了？朱婷婷，没事。哎呀，你没事啊？嗨。哎呦，吓我一跳！孙明，哎呀，不行了，没事啊。这个瞎说，这个牛小伟，我就更没事了。就是你的事啊！哎，经理，哎呀，你说这抽烟这玩意儿多可恨！小伟多好的身体呀，啊，多棒啊啊！你说这咋说长瘤子就长瘤子，还是恶性的呢？哎呀，你别为我难过，我吧没事儿，我就觉得对不起你。你还记得你过生日的时候喝的那瓶五粮液吗？记着吗？我咋不记着呢？嗯呐。哎呀，我一大口吧，我就觉着味儿不对，我就狠狠的撸了你姐夫一顿。你说他这，我哎呀，他这个人，我跟你说吧，这除了送假烟，就买假酒。哎呀，你真冤枉我姐夫。我姐夫吧，他可能一生之中都改不了撒谎撂屁儿，但那次呢，他真是。真的，绝对是真的。那我咋就喝着那味儿不对呢？哎呀，都怪我嘴馋，我偷着把酒都喝光了，瓶里灌的那是小烧兑水。对不起你。别说，小伟，别说了，啥也别说，啥也别说，你啥还想喝不？想喝，爸给你买去。啊，啥也别说，想喝爸给你买去。你说吧，啊，是茅台还是五粮液？是人头马还是 UFO？UFO 啊，我喝飞碟呀。哎呀，老头，还是 XO。都啥时候了，还让孩子喝酒呢？哎呀妈呀！你也别难过哈。爸不难过。那个记得我刚结婚的时候，我还跟你吹牛呢，说吧，一年之内我保证让你抱上大白胖大白胖的大白胖孙子。如果我要让你抱不上大白胖大白胖的大白胖孙子，我就是你大白胖大白胖的大白胖孙子。妈记着呢，妈还跟你开玩笑呢。我说小伟啊，你整差辈儿了。停啊。玲儿啊，姐呀，对，姐夫，君君啊，照顾咱爸咱妈的重担就交给你们了。哎，你就放心吧啊。哥，你就放心吧啊。弟，你就放心吧啊。老舅，你就放心吧啊。政委。你就放，那啥他们都放，我就不放了啊。我说点实在的吧，俗话说呢，一个女婿半个儿，所以你绝对应该相信我，我一定会照顾好咱爸咱妈，包括达达杀猪菜和婷婷。我想好了，明天我就辞职，到达达杀猪菜去当总经理。亲自接管你的人财物大权。如果你还不放心，就趁你还有口气儿，我就把君君过继到你的名下。这一呢，小伟你有了儿子了；二呢，咱妈就抱上孙子了；三呢，你的遗产也有人继承了。姐夫啊，这啥意思？我没说错了，你的遗志有人继承了。孙明啊，你那么缺德呢？我看你是巴不得小伟早日安息。姐夫，你也太狠了吧！你长得像人，心呢还是狼心狗肺。狼心狗肺。别爸妈，你们咋能这么说我呢？我这人吧，是说实话，我是很豁达的，是彻底的唯物主义者。人一出生，他就是面对着死亡，死有啥了不起的？自古人生谁无死？要想不死都不行。所以我还是劝大家，化悲痛为力量，继承小伟的遗志，踏着小伟的足迹，
咱们往前走。你闭嘴！你再瞎咧咧，我立刻就让你永垂了。闭嘴啊！你再说，我跟着我就让你不朽了。这么说就不好了。我这人还不是跟你们吹，我还就是不怕死。一旦我有一天也像小伟这样病入膏肓，我绝不会哭天抹泪，我面对着死亡，我要放声大笑，让魔鬼的宫殿在笑声里动摇。有啥？谁呀？进来。哎呀，张大夫啊！哎呀，快，全家人都在啊！都在。哎，小伟怎么了？快了，快咋的呀，张大夫？不就是捐赠遗体的事儿吗？我不同意了吗？我这一辈子净给国家添乱，临了我也想做点贡献，但你等我死了以后再来呀。哎呀，弄错了、啊、哎，我们把结果搞错了，把别人的胸片放到了你的病历口袋里了。所以说得肺癌的不是小伟，是我。这怎么弄出来的？一场虚惊啊！刚才的话我收回啊。小伟啊，得肺癌的不是你，不是那谁呀？是孙明。哎呀，是孙明。啊！的时间不多了，该说的话我可就要说了。说吧。首先，说咋的？我最看不上的就是你。我咋了？我身为你家大女婿，理应被带为上宾。你身为岳父，可是咋对待我的呢？背后老给我起外号，跟我叫塑料体格、彩色照片。我最不能容忍的就是你跟我叫烤鱼片儿。姑爷，那啥，我错了，你别跟我一般见识啊。对，好好养病消消气啊。第二个我想说的那就是你。谁？我看见你就不烦别人。你当面姑爷短姑爷长，背后叫我白眼狼。对，白眼狼啊。不是，姑爷啊，别生气，我改好不好？犯了，气大伤身啊。我还没说你呢，我不就上你餐馆吃了几顿饭吗？可你说我啥？猴子体格，长了个猪的胃，这说的不？你看，姐夫啊，你别跟他一般见识。小伟不会说话啊。就你会说话，就你会说话呀、啊？说我把你家餐馆当猪槽子了，我是猪啊！姐夫，别激动，你一定要消消气儿啊，消消气儿。你还有脸跟我说话呀？我还没说你呢。哎呦！你说我那啥来着？吃啥啥不剩，干啥啥不行，是你说的不？你装啥老好人啊？就你好啊？瞅你那样，下巴上、裤褂里长了一对二五眼。孙明，老婆，住嘴！你俩也不是什么好东西，一个垂帘听政。一个叛徒内奸。来了。啊，孙明同志，孙，哦，我在。孙明同志啊，怎么样啊？快了。经过我们仔细研究啊，觉得你得的好像不是肺癌。住口！别骗我了，假模假式的劝我。你的演技太差了，出去赶快走。哎呀，我说话是有科学根据的。你看啊，一般人的肿瘤啊形状是椭圆形的，可是你肺部的阴影啊这是细长的。那就对了，这就是一个身体细长的伟人跟整帮俗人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得绝症
都和他们得的不一样。我是怀疑啊，你透视的时候是不是上衣的口袋里面有一支钢笔或者其他类似的东西呢？对，我是有一支钢笔。你看，我说就是钢笔嘛。哎呀，来，祝贺你啊！怎么，健康的人啊？我的判断很准确，这个喜讯我要告诉我的同志们。哎，判断什么准确？你简直就是个庸。判断得很准确，你就是神医呀、啊！哎呀，又一场虚惊啊！这汗冒的，看见了吧？没事儿，啥事儿没有。我孙明一生行善，尊老爱幼，怎么能这么年轻就离开人间呢？啊，对不对呀、啊？大伙说一说，生命真可贵，健康价更高。要想我一个人走。你们都别想跑。不是，都是我不好，爸，都我不好。你捏着啥呢你啊？那你这塑料体格吧你还、哎、你妈的烤鱼片儿我给你。换的你不换别人，白脸狼。是他的。哎，伟啊，婷婷，你看着我妈自己。你配跟我说话吗？猴子的体格。猪下是吧？我们下边的。哎，来，趁着你。还好意思跟我说话呀？事实再一次的证明，你是吃啥啥不剩，干啥啥不行，想得个绝症都没得逞。哎，玲儿，你咋这么说呢？哎，玲儿，季红君君，你们算了吧，我们俩也不是什么好东西，一个垂帘听政，一个叛徒内奸。哼，哎，别走啊！告诉你们，我身为老牛家人，死也做老牛家鬼。等等我。